很多人在算拍的时候啊，会用等的方式。那比如说四分音符的时候，你就等一拍节拍起；那八分音符的时候，就等刚刚的一半，甚至是16分音符。但其实这种方式很不确实啊，因为在不同的歌曲速度下，你会很容易等错。吉他一个好处就是在算节奏的时候，你可以用右手挥空这种方式去把拍子算出来。这样拍子的各种变化其实就只剩下弹跟挥空而已，一切就显得比较简单。那我大概讲解一下这样子的概念。这个谱上的每一格都是只有一拍，也就是四分音符的长度。我的目的呢，就是把每一个拍子分成四颗的各种变化全部都写出来。首先你可以把一个四分音符，好，我用包括好了，等份的分成16分音符，四颗，也就是一拍四颗，下上下上。然后有些拍子挥空，它就会变成各种不同变化。那第一种拍子呢，其实就是我只弹在第一颗，对。所以这些全部都会变成延伸音这样子。那简单说就是弹在第一颗，好，减号就是不用弹这样子。当然它是下拨。那我们开个节拍器，好，我把这个拍子重复四次，对，这就是第一种拍子。当然我们不谱记上面不可能会这样子写，我们可能会把它合成一个四分音符这样子，这样子就是四颗里面你弹在第一颗。然后接下来一样，我们把它复制到这个地方来，好， picking 都是这样子下上下上。那如果我们把第二颗跟第四颗拿掉的话，就是一般常见的半拍半拍，好，不好意思，我弹错了，三四，所以半拍在16分音符世界里面其实是弹在第一颗跟第三颗，所以这两颗都会合成一个，两个16分音符会合成一个8分音符，所以会变成这样子。所以在慢歌的时候，你弹半拍的时候基本上是下下，所以它会是弹在第一颗跟第三颗。好，我再一次重复这个拍子，所以它其实是一二一跟三，然后呢，再往下一样，下一个拍子呢，其实就是一二三四全部都弹满。OK， 好，我们一样跟着节拍器弹一遍。先把这个合成一个四分音符 ，OK， 这就是第三种拍子。好，这每一格都是一拍。再过来呢，我们把第二颗挥空，对，然后我们听一下它的拍子，就是一二三四。你的第二颗勾的时候，把它挥空。所以就是一三四，当然这两颗会合成一个八分音符，所以就变成这样子拍子。要特别注意，就是在底下这些节奏符号，因为以后就是看这些节奏符号算拍。再过来呢，我们把第四颗也挥空，所以就是一二三，然后四的时候挥空，一，好，挥空。那弹听一下它的拍子。我先用闷音刷好了，好，就第四颗挥空，第四颗的上挥空，OK。当然谱记也是一样，不可能会这样写，这两个会合成一个八分音符，
类似像这样子，所以就用这个牌子长的样子。OK， 然后在下一拍呢，我们把第三颗挥空 ，OK 吗？所以就是一二四，哦，我先把前面的那个补齐，然后这个是一二三，然后第四颗挥空，这个呢是一二四，就把第三颗拿掉，听一下它的拍子的状态。这个可能比较难一点点。第三颗挥空 ，OK。所以这两个拍子在谱记上面的话，它会合成一个八分音符。好，就是你现在看到这个，就是一二四的拍子。好，连续弹。OK， 这就是第六个拍子，那再继续往下走。当然，我们也可以挥空两个，把第二颗跟第三颗都挥空的话，那就是一跟四，类似像这样子。我们跟着节拍器弹一次。我连续弹。OK， 所以那要怎么合起来呢？其实就是用附点拍把它们合在一起。所以前面这个音符它八分附点的话，它的拍值是四分之三拍，然后后面再加一个四分之一拍，也是一样会合成一拍。再往下一样，那我们把第三颗跟第四颗都挥空，那会变成什么呢？就变成一二。好，三四的部分是挥空的，一二的拍子。OK， 所以它这个当然也会跟前面那个一样，合成一个八分附点音符，就是四分之三拍。那总共到这边的话，我们整理出了八个拍子。那当然16分音符的变化就是一拍子分成四颗不会只有这么少，那剩下的八格是什么呢？其实就是把，因为你有注意到我们这八格里面的一都是有的，就是每一个 ABCDEFGH 的一第一颗都有刷到，那你只要把一挥空的话就会生出新的八种出来，比如说完全不弹，其实它也是一种拍子嘛，对，或者是这个把它休止符掉了以后，都会出现新的八种拍子。那第一颗这个的话，当然就是一二三四都不弹。然后第二个的话呢，当然就是弹在第三颗。第三个呢，弹在二三四。第四个呢，弹在三跟四。然后一这个弹在二三，下一个拍子呢弹在二四，第五个好，第七个弹在四，第八个呢弹在二，所以这就是16 Peter， 就是你把一拍分成四颗的话的16种变化。那其实后面，比如说你平常在做节奏练习的时候，你就可以，比如说像这个，我是放，就是等一下可以把它贴进来。比如说，你可以随意的找这个 A B C D E F G， 比如说你可以找，好，第一颗拍子你找这个，对，然后第二个拍子你就随便挑，可能挑这个，第三个拍子，比如一二四，好，类似像这样子。那再过来的话，可能第四个放一四这样子，就第四个拍子。所以你会知道，在看拍子的时候呢，不用急着，就是马上就四拍看完。你可以比如说，第一拍是一二三四，我们把它加上去。第二拍呢是一二三，
第三拍呢是一二四，第四拍是一跟四，所以在我们开节拍器的时候，你可以先就只数第一拍，好，第一拍的部分一二三四，四二三四，然后一二三四跟一二三，好，就这个范围。二三四，然后接下来延伸到第三拍是一二四，第三拍的第三颗是会空的，好，蓝弹蓝色的范围，所以其实我算拍的方式其实就是用挥空那一拍，我不要弹到它，那自然就会出现那个节奏了。那第四拍呢，你要挥空二三。就这样子一拍一拍来，三四，对，所以其实节奏练习的话，就是类似像这样子，你可以找各种，比如说你可以像刚刚我们都没有用到后面第一颗没弹的部分，我们可能可以抓个几个来试看看。好，比如类似像这样子，我们延音过来好了。那第二拍的话，它就会变成是二三四。那我们再找一个来练习看看，比如说二四，随意的练习，我们把它放在这个地方。那现在状况会变成怎样子呢？就是第二拍呢会变成是二三四，第三拍呢变成是二四，对，类似像这样 ，OK。我们跟节拍器一样，一拍一拍前进，先从第一拍开始，二、三、四，第一拍 ，OK， 我们现在延伸到第二拍，好，就是第二拍的第一颗会空 ，OK， 延伸到第三拍，二、三、四。延伸到第四拍，好，就是完整的部分。第四拍是一四二三四，对，这样弹完四次的节奏了，但我建议你重复了。对 ，OK， 所以其实，我并没有在，就是我很少特别去背什么，比如像 Four Rock 啊，或是就是或是一些什么 slow soul， 就是我没有在背这些节奏名词。对我来说，其实就是我就把节拍分析出来，然后那首歌是怎样子的，应该是怎样子的节拍，就弹怎样子的节拍。甚至是就是你会感觉好像这个东西是在练你的刷节奏，但实际上指法你也可以就是，当然你一开始在熟悉的时候，可能是用刷节奏的方式。会帮助你算出这个拍子，比如说我随便写一个指法的拍子好了，好，以 C 和弦来说，好，这是一个 C 和弦，好，类似像这样子。那节奏不管是刷节奏还是指法的话，它的那个节奏符号都是一样的，所以第一拍这个好一个八分音符，再配上两个十六分音符的话，你往回看，你会看到其实它是这个节奏，所以的话它就是一三四，我们就把它记录出来。OK， 第二拍的话呢是二三四，第三拍的话是二三，第四拍是二四。OK。那我们就弹一下这个指法试试看。好，好，第一拍的部分一三四，好，就一 and 三四，然后第二拍呢是二三四，再一次，然后第三拍是二三。
对，然后第四拍是二四三 and 四 and， 对，就一三颗不见。对，甚至是到比如说 solo 的话，我先把节奏关掉。甚至到 solo， 比如说你很简单弹一个音符，然后它可能都有一些节拍变化，我什么乱 key 啊，反正就是随便弹而已。那好，类似像这样子的话，你看它的拍子的符号就好了，就是跟一样，跟节奏一样看它。第一拍是一二三，所以它的 picking 可能会是这样子，好，就是跟交替拨弦嘛，就跟用节奏来决定。然后第二拍是二四。Okay， 第三拍呢是一二三，好，第四颗空灰，所以第二拍会这样子。那第四拍呢是二三四，好，在这边地方灰空，在这个地方也灰空，第二拍第一颗也要灰空，所以你就可以一拍一拍拆解过去。第一拍是一二三的拍子，好，第四颗灰空。Sorry， 好，第一拍是一二三，你可以先用节奏刷一次看看。所以第一拍，好，就是一二三。然后第二拍的呢是什么呢？二三，不是二四，三四。好，所以是高的部分。然后第三拍呢？进行到第三拍了以后，我们是下上下，它的速度是一二三，就是我们单弹第三拍的话是，所以我从第一拍弹到第三拍，OK， 弹到第四拍的时候呢是二三四，我单纯弹第四拍。好，就是弹在二三四颗，所以完整的话，我弹一次。OK， 所以用这种方式真正学习的其实是视谱的能力，而不是说哦，我只是在练节奏这样子而已。希望这种方式可以帮得到大家，谢谢啦，拜拜。